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耿老师。今天啊，大家跟着耿老师一起来学习声母。今天啊，要学习的是四个声母，分别是什么呢？老师先给你们读一遍：波、坡、摸、佛。今天啊，学习的就是这四个声母：波、坡、摸、佛。咱们今天呢，主要是学习这四个声母的读音，认清它们是怎么书写的，要正确的把它们书写下来，这呀，就是今天咱们学习的比较重要的一个地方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学习声母波和之前咱们学过的单韵母啊拼成音节的方法。这个韵母呀，跟这个声母，它们是好朋友。韵母跟声母经常组合在一起拼成一个音节，咱们学会了音节之后啊，慢慢的就会读懂每一个字到底念的是什么啦。咱们今天的难点呢是这一条，学会带四个音调拼读音节。咱们之前不是学过那四个声调吗？一声，一声小汽车平平走；第二声，小汽车往上走。第三声下坡又上坡，第四声下坡，四个音调。咱们呢，今天难点就是要学习拼出来的音节呀，到底应该怎么念。好，看这一幅图画，这是什么呀？是一个爸爸是不是带着一个小朋友去爬山坡了呀？爬到山上就看见一尊大佛，大喇叭里啊，正在广播。说广播的什么呀？说大家一定要爱护大佛，不要用手去摸。那这个儿歌呀，老师就给你们读一遍：爸爸带我爬山坡，爬上山坡看大佛，大喇叭里正广播，爱护大佛不要摸。好，咱们首先呢要认识今天学习的第一个声母波。首先看一下这幅画，这幅画上画的是谁？他在干什么呀？哦，是一个扎着辫子的一个可爱的小姑娘。这是什么？一根天线，收音机是不是在听广播？广播，收听广播。要学习的第一个声母波，声母呀，它们就是读的又短又轻，两个嘴唇闭到一起，憋住一口气，使气流一下就发出来，波波。好，看这个波写在四线格的哪个地方？之前老师是不是讲过每一个拼音它们都住在四线格的房子里，上面的这个一二条线组成的叫什么？上格。二三条线组成的这个部分叫中格。三四条线组成的叫下格。大家是不是看出来了，它住在房子的哪个位置？住在上中格的部分。来，跟着老师来写一遍哈。住在上中格，首先呢写一个这个竖线，是不是？哦，大家发现这又是一个圆圆的，圆圆的，把它堵上口，波波。顺序啊，先写竖线，是不是？然后呢再组成这个半圆的，波波。住的是四线格的上中格。好，咱们再来认识第二个声母坡。看一下这图上画的是谁，他在干什么啊？是一个小男孩拿着一盆水，这样怎么样泼出去了，是不是？他是在干什么？泼水。男孩泼水，泼水，泼泼泼。这个泼是怎么发音哈？泼，两个嘴唇呢也是闭在一起，嘴里憋着一口气，要一下都吐出来，泼
坡，要读的又短又轻，坡，坡。看一下坡，哎，大家发现这个坡跟刚才咱们学的那个波住的是不是不在一个地方呀？那波住的是哪个格子？波住的是上中格。哎呀，那这个坡大家发现了没有？正好跟它是对着的，反着的是吧？它住的是中下格。怎么书写呢？先写这个竖线，是不是这个半圆，然后再接着写。半圆是不是要写在第二个线、第三个线中间的这个中格里？坡。好，看刚才老师讲了，发现了没有？这个波跟坡，它俩有什么不一样？右下半圆，波波波。右上半圆，坡坡坡，这个圆的位置是不一样的。坡呢是右下半边圆，这个坡呢是右上半边圆，这就是它俩书写的时候的区别。而且坡是上中格，坡是中下格。好，咱们再来认识今天要学习的第三个声母摸。也是先看这一幅画，看画上画的是谁，他们在干什么？是一个小姑娘跟一个小男孩，他们在捉迷藏，是不是？在哪捉迷藏呢？哎呀，大家发现没有，这个是不是一个小门洞？小门洞左半边留了一部分空，右半边呢留了一部分空，留的这些空大小都是一样的。这俩小朋友在捉迷藏，两个门洞组成了今天咱们要学习的第三个声母摸。迷藏，捉迷藏。好，那这个摸要怎么写呢？好，四线格的小房子出来了。哎，大家发现这个摸呀，跟之前咱们学习的啊、窝、阿都住在哪里？都住在四线格的中格里。紧挨着第二条线、第三条线，大家书写的时候发现了啊，这两个距离小门洞的距离都是一样的，不要一个写的窄，写的一个写的宽。先写一个小门洞，再写另外一个小门洞，摸。那这个摸发音的时候跟波、托发音是类似的，也是两个嘴唇先闭起来，轻轻的往外吐出一口气，摸摸。好，学习今天要认识的第四个声母 f f。 那这个 f 是怎么发音，老师先教一下大家。 f 的发音啊，就是你的下牙齿要挨着下嘴唇，挨着 f佛，嘴里一口气要吐出来，佛佛。大家发现了啊，这个佛是不是特别像一根拐棍？大家平时发现了没有，老爷爷老奶奶平常走路的时候是不是会拿着一根拐棍？拐棍啊，就像这个声母佛。那佛住在哪里呀？住在这个四线格的上中格，是不是？先看这个 for 的书写顺序啊，先写这个小拐杖的扶手跟这根小棍儿，然后呢在第二条线上再写一个横线，就是 for。 好，来看一下今天学习的这四个声母，再跟老师读一遍。波坡摸 f。 声母读的时候大家记住一条规律，就是读的又轻又短。再读一遍啊，波坡摸 f。 好，看一下这个波是右下半圆，波是右下半圆，这个坡呢是
右上半圆，坡是右上半圆，这是波跟坡，它俩的书写上的一个区别。摸呢，就是两个门洞，两个小门洞，两个一样的小门洞组合在一起，就是摸。佛呢，是一根拐棍，一根拐棍。来，咱们再加强记忆一下，右下半圆，波波波，右上半圆，坡坡坡，两个门洞，摸摸摸，一根拐棍，佛佛佛。嗯，之前咱们是不是已经学过韵母啦？今天呢，咱们又学习了声母。那韵母呀，跟那个声母，他俩是好朋友，经常在一起玩。你看咱们之前学习的啊，今天就来找咱们学习的波了。那他们两个在一起会组合成一个音节，这个音节叫什么呢？这个音节读在一起，这个是不是读波？这个是不是读啊？两个读在一起，八，波啊八。读的时候呀，前面这个音比较轻，后面这个呢读的就比较重，两个音相拼的时候猛一碰就读八。之前咱们是不是学过四个声调啊？那波跟啊碰到一起的时候，四个音调应该都怎么读呢？大家看第一幅图，这是一个猪八戒，是不是？那还有数字八，它俩读在一起呢，第一声就读八，一声平八。第二幅图画，一个小兔子在拔萝卜，第二声二声扬，拨啊拔。第三个呢，是不是一个靶心呀？啊，这个箭，这谁瞄这么准，都瞄到这个靶心里了，100分。这是一个拨啊靶，第三声先降后升，小汽车怎么走？先往下走，再往上跑，是不是靶？第四个呢，这是一个大坝，拨跟第四声啊，拨啊。再读一遍啊，波啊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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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咱们看这个波跟之前咱们学习的那个单韵母组合到一起，分别应该怎么念呢？波跟哦组合到一起，第一声波哦波，跟一第三声波以笔，笔铅笔的笔，是不是波第三声啊，波啊把把心把，跟乌波第四声物，波物，布，布料，布。好，那再来看一下坡，跟他们这些韵母组合在一起应该怎么念？坡，哦，破，衣服破了，破，第四声，破。坡，咦，皮，皮，脾气，脾气的脾。这个第二声啊啊，坡啊爬，爬山的爬，坡跟屋。第三声坡舞，普，普通话，普。好，再来看一下摸，摸跟第一声摸，摸轻轻的摸了小朋友一下，摸。摸以米，第三声米，大米。摸跟第三声的啊组合在一起，摸啊马，小马，
马路，跟物第四声的物，摸物，木，摸物，木，木头的木。看这个佛，跟这些韵母拼到一起怎么读哈？第二声的哦，佛，佛，刚开始是不是讲了看大佛？啊，第一声的啊，发，发，发芽，小树发芽了，发，跟五，第三声的五，佛五，抚，抚摸，妈妈轻轻的抚摸睡着的小宝宝，抚。好，看一下，波啊，爸，爸爸，一个爸爸，肩上驮着一个小朋友，爸爸，妈妈，摸啊，妈，妈妈。大家在读的时候哈，这是不是两个字儿？爸爸，这算是一个叠音。叠音的时候啊，第二个这个就没有声调了，就是读轻声。爸爸，它不是读爸爸，是读爸爸。这个妈妈跟它是一样的，妈妈不是读妈妈，是读妈妈，妈妈就变成了轻声。好，咱们来连一连。刚才是不是学习啦？妈妈、爸爸、父母，父母就是爸爸跟妈妈加在一起，就用一个词表示，就是父母。那这个妈，刚才咱们是怎么拼的？摸啊妈妈妈。爸爸呢？波啊爸，波啊爸。父母，佛物父，摸无母。好，咱们来找一下跟谁能连到一起。哎，咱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哈，第一个是不是波啊爸，是不是爸爸？第二个呢，佛物父，摸无母，父母。第三个，摸啊妈，妈妈。哎，咱们这就连起来了，对不对？第一个呢，妈妈，妈妈在哪里？妈妈在这里，连起来。第二个，爸爸，波啊爸，爸爸在这里，连起来。那就剩他和他，怎么念？父母，再把他们给连起来。好，这就对了。好，咱们来写一写音节的四声。之前音节的四声咱们是不是就已经学习了呀？一声平，二声扬，三声拐弯，四声降，分别把它们写到这里就对了。波啊巴，第一声，大家写这个声调的时候要注意的一点是，一定要写到韵母上面。谁是韵母？啊是韵母，对不对？所以说看四个音调都在啊的上面，不在波的上面。波是声母，声母是不标声调的。来跟老师读一遍，八八八八。好，看第二个，摸一咪，给它标音调，大家看一下它有什么跟八不一样的地方。哎，大家就发现这个一，它的小点点去哪里了？没有啦，是不是？这就是一个规律。一在标声调的时候，跟声母组合在一起的时候，组成一个音节的时候，这个小点要除掉，在上面标上声调。好，读一遍啊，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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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第三个，坡屋，坡屋，跟前面都是一样的。一声扑，二声扑，三声扑，四声扑。好，这节课咱们就学到了这里。这节课咱们学习了什么？认识了声母家族的四个成员：波、坡、
也学习了声母和韵母组成了音节，是不是？波组成了什么？八，是不是组成了八四声？八八把把，坡也是这样，趴爬爬怕。摸呢？摸跟啊，妈麻马骂。佛跟啊，发法法发。我们学习声母和韵母组成的音节之后啊，以后就可以读更多的汉语拼音，就可以认识更多的汉字了。今天呢，这节课咱们就学到这里了，同学们再见。